你们的老朋友松木子，有请我们的观众代表马东老师上台。来，那个宋木子老师在我们这个新节目里面有一个称呼叫 “so”， 至于为什么叫 “so”， 是那个吃坏了东西那个馊，为什么叫 “so”？ 这个一个有味道的男人。对。好，那个欢迎各位媒体的朋友们，还有我们正在看我们直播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辛苦了啊！谢谢。这个今天周一，对，大中午的哈，今天是美团团购独家冠名播出的《喜人奇妙夜》的开放日。《喜人奇妙夜》是由米未和腾讯视频联合推出的一档喜剧综艺，未来将在每周五跟大家见面。为什么是周五呢？你看今天是周一，大家都上班辛苦，我们就希望在周五的时候呢，帮大家去班味儿，对，然后释放这一周的辛苦，然后收获快乐。尤其是在这个夏天，天气炎热，我们希望这个节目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快乐和轻松吧。那今天除了我们两个，还有几位，重要的嘉宾啊。然后我们给他们起了个名儿，叫做《喜人奇妙夜》的观众代表。来，让我们有请秦昊老师、黄渤老师、亚冰老师、于和伟老师。有请。咱们怎么站啊？我也不知道。来，对，来，豪哥，好了。啦，来跳一段吧。哎呀，很少见到这么素的场面。行，这位老师给大家打个招呼，来分享一下这个录制《喜人奇妙夜》的感受，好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秦昊。这个博哥啊，不看不知道，《喜人奇妙夜》真奇妙。让于辉老师说一说，参加《喜人奇妙夜》的感受。我新来的啊，我刚来的，我觉得很奇妙。这个于辉老师还没录呢啊，这个第一次录制是今天下午，然后看起来就很疲惫。是，我到这儿来就是来缓来了，要缓过来。斌哥，哎呀，学习了这么长时间，突然间感觉到自己以前到底会不会演小品，好奇妙。哎呀妈呀！好，《喜人奇妙夜》啊，宗旨是为观众提供快乐。那今天我们现场这些媒体的老师和直播的这个看直播的观众朋友，是我们第一波观众啊。虽然还没有正片，但是我们的宗旨不就是让观众满意，让媒体的朋友们满意嘛？尤其是媒体的朋友们，啊，掌握着我们的。是吧？啊，对，各位高抬贵手，这个金口常开啊，这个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主打一个环节叫有求必应。没错，意思呢就是我们在场媒体的朋友们，你们有什么需求，有什么要求，我们这个在场的这个各位观众代表、各位老师随便问，这个有求必应。他们今天相当于土地公公啊，这个一个大匾就有求必应。什么叫有求必应呢？就是你是问任何问题、提任何要求，都必须能够被接受和解答。你比如不能拒绝啊，不能拒绝是吧？不能拒绝。你比如像宋木子，你今天穿怎么这么，你穿的这么粉嫩，是因为什么呢？当然了，因为我就是一个粉嘟嘟的阳光开朗大男孩，对不对？不能拒绝。行，博哥，这个例子基本上没有什么作用。息怒，博哥。好，那个有求必应啊。对，那就来吧。来吧。第一个有求必应是现场哪位朋友？现场的朋友们啊，好，把话筒递给这位老师。好的，那我是来自文娱 Talk 的记者，然后刚马东老师说了嘛，有求必问。那我觉得这个节目播出之后，肯定会有一个话题，我就问马东老师了。就是咱们这一次跟腾讯合作，是因为腾讯给的条件比爱奇艺好吗？谢谢。这个渣呀！你饶了我好不好？我求你了，你看你家里还有点什么需求，你跟我说好吗？
有求必应。有求必应，我必须得回答，正面回答，因为我觉得爱奇艺、腾讯都是非常重要的视频平台，对我们来说都是大甲方，也在过去给了我们特别多的帮助。我说实话，米未就是一个内容提供商，在今天已经这么不容易的时间里面，平台面临各种各样的压力，既要发展又要竞争，人家也不容易，我们呢也不容易，所以对于每一个这个平台来说，我们都努力去提供适合人家的产品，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出发点。对我们来说，服务好，能够服务好的所有平台是我们的愿望。所以这不是一个就按你说的一个比较的关系，是我们在这个市场上为不同的平台提供不同的产品。是这个意思。然后你就饶了我吧，好吗？好的，谢谢。你也有求必应啊。我知道好，还有哪位老师？举个手。好，这位。好，把话筒给这位老师。你好，我叫郭本尼，我想问一下宋木子，可以为我量身定做一首宋木子之歌吗？你这太像，你这太像。这个当然了。您贵姓？我郭本尼。哪个？郭本尼。郭本尼是吧？对。好，我那个飞速用我的音乐天赋实测一下。你郭本尼你也太像托了。稍微等一下，宋哥你到旁边送，就专门为这个事来的。我就真有人对，就赶我走是吧？我就不信你吐不了。郭本尼，好，来七步成诗，好，我到现在我我一下就写出来了，来。郭本尼哥 ，Hello 我是Ben。你饶了我们吧，有求必应。哇，还有吗？哎呀，有音乐天赋还是真的。这是过来找刺激。您说。您好，我这边是新浪娱乐，然后我这个互动是跟黄渤老师进行的，因为昨天在活动上也刚见了黄渤老师，昨天专访和红毯。你也是今早回来的？对，我昨天就睡了1个小时，然后今儿早赶回来的，然后因为最近因为活动就长期加班，心态有点崩，然后所以就愿望很单纯，希望黄渤老师猛夸我30秒，给我一点鼓励。30秒，来，往前一点，对，猛夸30秒，30秒，这个太简单了，30秒，来，30秒1小时计时开始，30秒是这样的，哎呀，你，哎呀，你瞧，真的确实不容易。我跟你说，昨天还在上海，我还看到采访，你觉得人家这绿裙子好看吗？我觉得除了绿裙子的更好看，这个人也长得好看是这么漂亮的姑娘，这么敬业的工作，这个确实，我觉得光夸没有用，光夸只能慰藉这个此时此刻。然后呢，写首歌，新浪娱乐是吧？不行，那个就是还是给你们老板喊个话，是不是？该休息要休息，这该有周五有周五，该有周六有周六。我们是命不好，这没办法，知道吧？这个确实只能是这样，是不是？该给个什么假期的机票呀？该去哪儿去哪儿？是不是该玩玩耍耍？对，这个就我替你跟你的老板喊话。所以老师有我们老板微信吗？可以直接跟他说一声吗？你哪一位老板？就大的那个。最大那个，你觉得他能管到你这儿吗？那好，那我们就私下沟通一下。行。你给我电话号码，我反正我替你拼一回。谢谢王老师。好嘞，感谢。您看起来就是命好，真的，但是你要是休息了，就是你们老板命不好，我跟你说。好，来，还有吗？来，您说，来。这是个好学生。想提问于和伟老师，在一众被称为书圈天才的男演员里，你觉得自己是书圈的顶流吗？书圈天才，他这个舒服圈，他这个就是必须要先说当然了。对，必须要承认，对，必须要当然了。书圈天才，书圈天才，对，是啊，输赢的输。
就是说你要有多菜，你才能输成那样。于老师可以发散一下，就是不光是书轩天才，而且可以再接一句，当然不光是，而且，还非常。这叫刘顶，顶流，刘顶非常顶，刘顶。大概我就回答，我不知道行不行。好，可以。因为谢谢。我刚玩这个，对，刚玩书圈刘顶，书圈刘顶，就这么2句，侧面我看着汗出来了，能看到反光了，你知道？好的，还有吗？还有哪位？书圈刘顶，来，还有吗？那个，老师们好，这边是想要那个，就是跟那个秦昊老师互动一下，想要看老师用喜剧和悬疑剧2种不同的风格推荐那个《喜人奇妙夜》。喜剧和悬疑2种不同的风格。对。好，这得配乐吧？这得。那得配乐吗？你想让先用悬疑的还是先用喜剧的呀？看您。您看哪个？您最拿手？我先来一个，大家来看是惊悚的还是那个喜剧的？我们猜一猜吧。好嘞。biang biang biang， 喜人奇妙夜，惊悚。biang biang biang， 这太惊悚了。喜人也很好看。最后一句什么？最后一句什么 ？Hello， 秦昊，最后一句。Hello， 秦昊，我是病。真烦，这太惊悚哥，真烦。这个是惊悚的还是喜剧的？喜剧的吧。我想要一个惊悚的。这个是喜剧的哈，惊悚再来一个。刚才是喜剧的，对，再来一个。再来个惊悚的来个惊悚。书圈天才不是我吗？应该。是。怎么成了于老师了呢？真的，这个太惊悚了。叫喜人奇妙夜，有我跟于老师2个，难道还不够惊悚吗？要不你找时间带于老师去爬山吧。Surprise。好的，还有吗？好嘞。你要向贾冰老师和马东老师发起一个挑战。先贾冰老师吧。你们2个一起，就是你们俩手牵手深情对视20秒。呵，咱这记者这口味。哎呀，哎呀，最惊悚的就是你，我跟你讲。姑娘，敢问一下你哪个单位的啊？个人。个人啊。你说一下你们老板没关系，我给他打个电话，保证让你长时间休息。要非常的深情。非常的深情，要掉小珍珠那一种。2个手拉起来，哎呀，不许眨眼啊！不许眨眼，看着我。等一下，等我做一下心理建设啊！对，1、2、3。要不我给你介绍个眼袋的医生怎么样？那我们算挑战失败了，没有20秒。是吧？对，你饶了我们。夸对方30秒。什么？今天跟20秒、30秒可以夸得出来，夸对方，我也能夸得出来。那夸一下嘛。你们还是接着对视吧。我先来啊。最近我看了一个电影，王浩和您共同男主角的，叫《我才不要和你做朋友》，我特别感动。我去的首映，在现场我恭喜了王浩，我也拿了一杯酒洒地上，寄托了我对您的那个感受。这是这不是，这是祭奠纪念啊，纪念。那您对他的夸奖？马东老师让我正确了认知，之前我演的可能不是小品，在演的一场梦。您提供了这个节目的这个内容，我梦要醒，你这打冷战了，让我学习了很多，确实改变了我，让我成功戒掉小品的这个坏习惯。你看怎么样？怎么你夸我，我有点那个，有点瑟发抖。对，我有点那个一扣了，再也不吃饺子了。你饶了我们吧，谢谢。媒体的各位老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还没有了吧？都没有了还有下一个环节什么意思啊？还有下一个环节就是要打电话摇人了。你先等一下，摇人。刚才那个
夸的那个发自肺腑的要夸一下贾冰。从贾冰来了这个节目以后，我们的伙食得到了巨大的改善。今天中午又是冰鲜的从东北来的凉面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每次来，对你们经常见到带资进组的，没见过带饭进组的。对，严重表扬，这个再接再厉，表扬。哎，谢谢斌哥，谢谢斌哥，我会做好的。对。弄得我们这些主办方啊，真的是都不用准备饭了。你就知道主办方准备的菜得差成啥样，能让人演员自己带饭。对，我跟你讲这个，所以我跟你讲，平台啊应该提高预算。这个视频平台要是不提高预算呢，真的是对不起这些艺术家。我跟你讲啊，来吧，那我们下一个环节，马老师。还有啥呀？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打电话摇人的，摇人啊，然后呢那个摇朋友。来支持咱们的节目，让他们发微博。是指定摇啊，还是随便摇啊？随便摇，要是有朋友的话。马老师，你先摇，你先摇，我看你摇谁呀？我呀。啊，你们给他，你们觉得以数目子的人缘能摇着谁？你就点。金靖啊，够呛，你够呛，够呛能接我电话。我看他拉黑我没？我看一下啊。三狗就剩下这么一条了，你想想。我够呛，我给他打个电话，我看看。金靖啊，金靖，对。你别给金靖，我找找他的这个微信，应该是删了。人家金靖是怀孕了，你别吓唬人家。我应该不是我问他最近怎么样，身体情况啥的，打个电话啊。你别一个字就给你挂了啊！我们第一阶段，金靖跟他一起帮我们做主持，后来金靖确实站的时间太长，有点待不住，因为他这个身怀6甲嘛。哦，当然也可能是为了躲避。官方对外说是因为身体，对，是对内，其实是心理创伤。就因为金靖经常分不出来是孕反还是实际的，回头看到他的反应，还是很重视胎教。你说。电话啊，嘚儿塔的令他，当里个里个楞当里个咚里个咚。这是金靖的，这是金靖的。令他，这是她老公的。电话啊，没想到啊。当里个咚里个咚，爸爸接电话啊，嘚儿塔的令他。他给转了个背儿。马老师，我承认我没有朋友，我是一个非常孤独的人。对，我是一个非常孤独的人。我也觉得是。马老师，你摇一个。我摇谁？嗯，我朋友这么多，我朋友圈1万人，我这个随便，你们说摇谁？谁？那英。哦，有故事啊。我不知道啊。那英不好摇，那威行不行？等会儿啊，我给那英打一电话。哎，那英，我跟他太随便，太客气了。我你这有什么？这让他干嘛？娜姐，喂，哎，东哥，哎，娜姐，那个，我亲爱的娜姐，哎呀。我可想你了，那个娜姐，我们在那个《喜人奇妙夜》发布会，你那歌手淘汰了吗？啥事你知道？啊不，是那个，这是这样啊。我说呢，就是欢迎你来我们这儿，你那边淘汰以后，你就到我们这边来呗。然后那个娜姐，那不还没淘汰啊？我现在没有，我现在是我想想啊，哎，好像我第4还是第5。他们最后不是取前3吗？就是前3，反正，但是我现在是危险的边缘，就是我现在属于是死也死不了，活着被烤。我谢谢娜姐，我谢谢娜姐。那个娜姐这样，《喜人奇妙夜》今天开放日，好多媒体在这儿，然后呢，他们让我摇人，我就只能摇你了。哎呀，对，忘了，对，我们俩。好像有一天微信说17号有个什么事儿。对，就这个事儿，提前约好的。哎，咱们能不能假装没通过前面那个微信啊？怎么了这是？不是，我说前日咱俩不是通过电话说有一个什么事儿，可能我记不住了。我给你静音了，好不好？
我就给你啊，这都播半天了，娜姐直播呢啊，那个这是直播，不算，娜姐那个你记得给我们喜人奇妙夜打 call 发微博哈。在哪儿直播啊？我那个啊，行，我没有微博了，我现在我那微博、抖音早关了。哦，那开呗，看看评论区，看看评论区。我可以，我用工作室的那个。哎，得嘞，行，好嘞，谢谢娜姐。然后你那边赶紧淘汰，赶紧到我们这边来串一串哈，我们这儿也可以唱歌。但是我们没有外国人，所以环境比较好啊。那个，你知道我现在说话特别小心，我可不能再说了，再说什么东西就完了，明儿又出去了。这已经出去了，娜姐，不用等明儿个。行了，娜姐，就这么着吧，谢谢。好嘞，谢谢娜姐，谢谢娜姐，娜姐加油。摇人儿，有人，让浩哥摇人儿来，不，浩哥，你们想让我摇谁啊？我跟你说，你们摇不动，你们没看节目呢。第一期我就摇他了，对不对？他一接我电话，把他吓坏了，说老公你是外面有人了，还是有一个儿子要带回来啊？所以我现在轻易不敢刺激他了，你知道吗？换个别人吧，换个别人。这么的，我好像也有金靖的微信。我也是。你要是打了，金靖要是瞬间他要是接了，我就那太狠了。哎呀，我就再也出不了门了，哥。那你打，那我相信他也不会接的。那我说打还是不打呢？你打。我觉得他不应该接，他应该是有事儿，他不是。那如果他真要没接的话，就说明咱们两个都不太遭他待见。他肯定不会接的，他不是。你要是打过去，他不是那个。但是我这个金靖好像跟他好像一样的是吧？是一样的，一个图。但一看那音乐是单独给宋木子是。对。还真是。你俩找的是一个人吗？但我找为什么？为啥我是那个爸爸呢？那可以单独设置的，对，针对性的，针对谁，你知道吗？哎，金靖，你开免提哥，哎，啥时候生啊？哎，什么时候生啊？我这儿还有事啊。刚才有人给你打电话，你看一下没接啊？故意的还是没看见啊？我只接你的电话。说什么？就是要是对啊，声音为什么？家里的阿姨是吗？这是他吗？假装听不懂，开始说英语了。是他。哎，那个，你现在在干什么呢？现在当前。还有我干什么？现在在网络不佳。对，网络不佳。对。就没欠费就不错了，先凑合用吧。喂，听得见吗？你是金靖吗？你先告诉我。咱俩加的都是不是假微信呢？是不是加了小号啊？一个。这金靖的妈妈。王老师，你给金靖打电话，也是这样吗？那行，那个稍等一下，我再给你打过来。给他发文字吧，不行。问你不行，让马老师打。你是金靖吗？我就想写个信呢。我别的没那什么，我要是你别给金靖打，那个音乐又响起来了。对，我要是我给金靖打，他是那个音乐，我跟你讲，我就跟他急眼。来拿麦来。啊，太吓人了，这悬念呀。你那个是金靖的微信，我那个是。你拿那个微信跟他通过。我反而是听了这个彩铃，我才确定他是。你那个是分手前的微信，分手后的微信。完了，连我也不接了。完了，这人今天诈骗太多了，今天诈骗太多，一概不接了，算了。有人诈骗电话，对，好吧，我们放过你，然后让博哥摇人。摇人，别博哥摇吧，摇人就给咱们宣传这些。对，必须发微博啊，必须发微博。摇，我想想啊，给他老板发。不是，
对，那不龚宇，龚宇，你问啊不用哈，啊，我想想哈，你要给他打，我先说呢。给谁？邓超，给邓超。哦，邓超这2天，我的天，在上海电影节，干嘛？我觉得他是不知道，就人家有翻飞起舞，有各种那个反应，我不知道他是什么反应。我的天哪，疯了，几乎是杀疯了啊！对，真的，我来一个啊。超哥在那边好像也是主持是吧？来，超哥不光主持了，我这基本上都飞在舞台上。Hello， 哎，超哥，哎，博哥，哎，你是回去了吗？还是在各种活动上？我啊，对我不方便那个。你不方便什么？我怎么那么多人？什么情况？哦，对，我没有，我是过来就是说要找一个性格活泼的艺人。我想了想，这个世界，我的世界里边只有你一个艺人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所以说呢，就是帮我们的节目，要打 call， 然后呢，就是喜人奇妙夜，你听说过这个节目没有？我当然听说过。真聪明，真的是说接就接。其实肯定是东哥的节目吧？是吗？哎呀，谢谢超哥。你听，这我一听，第一是这样，你如果这个电话不打给我，你会跟我结仇的。那当然，那真的是。但是你在他不方便的时候打给他，你也会跟他结仇的。真的，你是不方便还是正在方便？啊？不。是，没事没关系，我们这视频又不开视频，没事啊，就是得麻烦你到时候帮我们发一个微博呀。啊，只发微博吗？当然可以，就是我给你弄一个人形这个Leo在上海街头什么的，这也适合你的性格，你要出来走走什么的。而且这节目也没邀请我，我好失望。哇，真的。当然，预算有限。不是，可能我的喜剧的档次还没有到达这个节目。不是，腾讯视频预算有限。那我看现场那么多小伙伴，我先问小伙伴们，先问大家好。哎呀，你听这还得照顾现场的场面，我得拉票，那我才不管，那知道什么情况？对，可以，不错，真的不愧是你，真的，就你不在我都犹如你站在台上一样。但是博哥在的节目，那就是我必追的节目。哎呦，你就告诉我怎么打 call 吧，就直发微博，微博是吧？微博、抖音，裸奔不是那个都行，都行，尽你一切所有的这个推广方式，包含不仅限于敲邻居家门啊什么的这种都可以啊。明白。那我这样，我必须搞个独特的。好吗？好，哎呦，什么样独特的？我必须，你这个肯定，你所有参与的人今天肯定都给自己的朋友打电话，对吗？啊，对呀，是。那我必须赢他们的朋友，怎么样？那必须得赢。也有没接的，跟他。但我告诉你，到现在成功率你可以去参加歌手，看看能不能赢那英啊，这个。还真是，那歌手现在真缺我。这个掐掉，不会有媒体吧？没有。今天不是有媒体，除了媒体没有任何人。完了，这完了。可以。我很喜欢歌手，聊回正事吧。娜姐是我最爱的。这最爱的，你不是最爱《喜人奇妙夜》吗？这怎么立马就转了？那行，笑得这么敷衍。好，你就先把最基础的基本活先干了啊，发微博，好吧？谢谢超哥。是今天吗？对。好，今天。谢谢超哥。谢谢，感谢超哥，谢谢超哥，谢谢博哥，谢谢啊！哎，真厉害，他说到现在了，竟然没有推广他的新电影，哇！昨天这2天在疯狂的推，好了，不给你机会了，拜拜。
还没来得及，一会儿给你打回来了。我跟你讲，来，让那个于和伟老师摇人儿。好，于和伟老师摇谁啊？摇谁？哦，雷佳音啊，雷佳音，佳音哥。对，还得地道点，挨着个的霍霍。这个我得跟人说一下，人邓超的《沙海之门》马上要上映了啊，我替他也在这打一个 call 哈，这个大家多多的这个支持一下。我打电话吧，好吧。他电话号码都背下来了，关系不错呀。哎，这音量在哪儿？对，喂，雷佳音，我。干嘛？你咋的？你等会儿，你别着急啊，我慢慢跟你说。然后，那个你有微博吗？我有微博啊。啊，有微博。现在是这样，我们在这个人挺多的啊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这个情况啊，然后你就大概了解一下啊，都是媒体啊。你现在你声音我听人笑呢。不是有一个人笑，是好多人在笑。哦，对，一堆人笑呢。对，一堆人就是大概就是跟你通个话，没什么，其他你不要多问。问多了都是病。对，不要多问。然后你有微博对吧？我有啊。干啥？不是干啥？干啥？发什么？你看发微博，发微博啊，发微博。喜人奇妙夜有一个叫喜人奇妙夜，发微博，具体怎么发你自己去查。就现在就发微博啊？等一会儿，但是必须今天发。啊，一定要今天发？是不是今天发呀？每天发。你这样吧，你先连发3天吧。不是你们是录节目呢，还是发布会呢？现在是干嘛呢？现在确定是发布会对，所以有很多媒体，好吧？我没什么跟你可说的，就是你要发微博。还有一个节目叫《歌手》，你知道吧？你能分辨出我的声音吗？其他人一律不回答，好吧？对，刚才是黄渤，好吧？就是发微博，好吧？具体怎么发你自己查。好吧？可以了吧？可以了。发微博还是发黄渤，你自己定吧。好吧？回头你就说完了，你回头有什么困惑的话，咱单独聊。行吧。好吧，谢谢佳音啊，好吧。好嘞，好，拜拜。招谁惹谁？来，斌哥摇人。来，斌哥，我摇谁？腾哥还真不行，腾哥现在是日夜颠倒啊。徐峥啊，峥哥。徐峥，我打电话也发微信。我这次在上海电影节看到徐峥，我感触挺深的。怎么了？出事儿？这不是增量还是增量？增量。我发现他现在跑起来以后，上半身比下半身动作多。就是上半身动作多是什么？我给你学一下，他上台啊。好，这么徐峥，有请。喂，现在是这个动作，你知道？哥，那个，不是喝酒啊，是，不是喝酒啊，你别乱说话。我再一个，你怎么了？你喝大了你？什么喝大了？这几点就喝大了？那个，我们现在在一个就是有好多人的地方啊，好多媒体人的地方，哎呦，好，你在干嘛呢？你坐起来，来，别躺床上了。我没有躺床上，我在车里呢。你说，那个片子剪怎么样？我在上海电影节宣传呢。最后用哪个结局？用哪个结局？用最好的那个结局。最好的一个啊，好，行，没事，祝你电影票房大卖啊，好。别，有事儿，你这。我们参加一个节目，叫。喜人奇妙夜。哥哥，那个我们参加一个节目叫《喜人奇妙夜》
就是想请您，在您的抖音上发一个微博，就行，微博上发抖音啊，在微博上发个微博，好不好？行啊，没问题。先宣传一下你们那个节目是吧？对，好吗？好的，可以吗？好的。多少钱？对。不要钱是吗？免费是吧？对，朋友圈需要吗？朋友圈行，可以，你都给宣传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啊，好，谢谢。祝你票房大卖，祝你一路愉快。祝你票房大卖，祝你目录狂花钱。哎，不值一提。什么不值一提？四舍五入才到8亿。哎呀，啊！你把外星人一块算上。好，挂了，再见，祝你身体健康。摇人也摇完了，搜搜，咱们就到这儿吧。对，直播最后一个环节，我们合个影，老师们啊，合个影，来，对，我先把广告念了再合影，好不？可以吗？来，感谢大家对《喜人奇妙夜》的大力支持，当然也非常感谢所有线上看我们直播的观众朋友。时间关系，开放日到此结束。来，感谢一下我们的赞助商伙伴们，独家冠名美团团购，店好多，省好多。联合赞助商农夫山泉，所有农夫山泉都来自天然水源。特约赞助，让你健康快乐有底气的国际品牌善存。特别赞助商英特尔，指定赞助商博士，指定赞助商爱他美领益。谢谢所有亲爱的金主。只要大声笑，烦恼都丢掉。喜人奇妙夜每周5腾讯视频及腾讯视频 TV 版、极光 TV 全网独播，敬请期待。每周5啊！谢谢所有的媒体朋友们，感谢金口留言、高抬贵手，大力支持关注节目，谢谢大家。来，我们照相，谢谢大家。来，老师，我们一起合个影。哎，打个最骚的来。哎。看哪儿？什么姿势啊？什么？来，3、2、1，好，谢谢。哎，有请赞助商，来，有赞助商到台上，来，谢谢。来，各位老师，哎，一起上来吧，一起上，别的一起上来，来，一起上来，来，各位，Hello，又见面了，过来，是吗？来，你往里面，来，来，中间，好，哎呀妈，好的，我们一起，3、2、1，喜人奇妙夜，好嘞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各位金主，谢谢所有媒体的朋友们啊，谢谢你们抽出宝贵时间，谢谢。然后我们后面直播就结束了是吧？直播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